大家好，我是 Peter 汉语的郭老师，关注我不迷路。今天我们要学习的是成语。今天的成语呢，都是关于人的感情或者是性格的。那么感情和性格一定要注意人有好有坏。那么我们的词语呢，也是好的和坏的。那么我们不能说好词语或者坏词语，我们要说褒义或者贬义。那么不好不坏就是什么？中性的。所以成语跟我们一般的词语是一样的，也是分为褒义词、中性词还有贬义词。好，那么然后在感情上也是一样的。感情的时候，有的时候高兴啊、喜欢呐、什么愿意呀，这样的感情，我们都是可以用成语来表达的。好，那么因为呢这一部分成语呢是比较多的，所以我们把它分成了两部分，分成了两部分。那么这一部分成语呢，可以说它们的组合形式是比较多样的，虽然有的是前后一共是四个字，那么前边的两个字和后边的两个字，那么它们呢是两部分，然后成为一种并列关系。但是这种并列上呢，有的是联动的比如说见义勇为，那么就是我们看到了，然后去做，对吧？就是看到不平的事，我就勇敢的挺身而出，所以这是属于联动句的，属于一种联动的组合形式。并列中的那种联动，然后呢，还有比如说，狼吞虎咽，那么狼吞和虎咽这两个看起来呢也是并列的，可是狼吞，那么它的中心是吞，所以像狼一样那样吞，像虎一样咽，那么狼和虎是做吞和咽的状语的，是像什么什么一样的那样的去吃饭。对吧？所以跟刚才的见义勇为又不一样了。虽然在形式上前后是并列的，但是在关系上它是有点不一样的，或者是看起来一样，但是实际上内部我们去分析的时候是不一样的。还有一种呢，是属于名词性的，整体看是一个名词，而且我们这种词呢还要考虑它的修饰的主语。就是说我们要注意它是适合什么主语，比如说天伦之乐，天伦之乐，那么这个之是白勺的的意思，就是天伦的这种快乐。那么这种天伦之乐，如果说一个十几岁的孩子说我要今天要早点下班回家，或者是说什么我要早点放学回家，享受天伦之乐。这个可不可以？这个绝对不可以啊！如果你要考6级的时候呢，就是我们有的时候也要让大家注意，就是这个主语和谓语是不是合适的问题，或者是主语和宾语是不是合适的问题。那么这样的时候，我刚才说了一个十几岁的孩子，他要回家享受天伦之乐，天伦之乐是宾语，而他是十几岁的孩子，那么这样的时候，主语和宾语。它是不合适的，为什么？天伦之乐只有老人才可以享受，而一个十几岁的孩子，他说我要享受天伦之乐，那这个估计他已经是未老先衰了吧？所以这个主宾它就是不一致的，所以我们在学习成语的时候一定要灵活，绝对不可以死记硬背，要注意这个成语，我们去从内部去分析它，而不是只根据表面的就是去记住这个成语。像我看有一个成语叫什么来着？比如说这样的一个成语"守株待兔"。那么"守株待兔"呢？是守在树旁边，然后等兔子啊。我们都知道这个故事，对吧？但是实际上我们在现在用这个词语的时候呢，可能有一种用什么？就是我们要等一个人的时候，我们用"守株待兔"这个词。那么其他的时候，我们就也会用这个词。那么这个守株待兔是什么？守株待兔，然后说这个人是什么？可能不灵活之类的，对吧？
但是如果你就想着守株待兔的话，等人，然后别的想法没有，那么这种情况下，这个成语你呢只学到了一半，对吧？所以就是学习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我们从表面上去理解它，然后呢，再看一下它的引申义或者是比喻义，引申义和比喻义其实也是从最根本的基本义上什么引申而来的。 所以我们从基本意义上，然后发展就是用发挥自己的想象力，然后去理解这个比喻义或者是引申义就比较容易了。然后如果你死记硬背，那么这个成语，其实很难。我们呢只给大家就是，可能180个左右的成语，但是实际上呢，汉语中的成语是特别多的。那么如果你这种死记硬背，你是记不过来的。 太累了。好，那么下面呢，就请大家大声跟我一起朗读这些成语，一定要记住。我们汉语中呢有这样一句话叫"书读百遍，其义自现"，所以朗读，特别是大声朗读，对记忆和理解都是有帮助的。好，现在开始吧。 爱屋及乌，爱屋及乌，爱屋及乌。他非常爱自己的学生，爱屋及乌。他也一直珍藏着学生制作的纪念品。卑躬屈膝，卑躬屈膝。 卑躬屈膝，对人要有礼貌，但是不要卑躬屈膝。称心如意，称心如意，称心如意。 他在一家公司找到了称心如意的工作，得意忘形，得意忘形，得意忘形。他刚取得了一点成绩，就得意忘形了。 后顾之忧，后顾之忧，后顾之忧。完善的售后服务体系解决了客户的后顾之忧。灰心丧气，灰心丧气，灰心丧气。 他的小说遭到了多家出版社的拒绝，这让他极其灰心丧气。急于求成，急于求成，急于求成。学语言不能太急于求成。 见义勇为，见义勇为，见义勇为。他抓住了那个小偷，是一个见义勇为的英雄。
狼吞虎咽，狼吞虎咽，狼吞虎咽。那些饼太好吃了，我狼吞虎咽地吃下去了。礼尚往来，礼尚往来，礼尚往来。他们经常邀请我们去他们家做客，我们也只好礼尚往来，邀请他们来我们家。流连忘返，流连忘返，流连忘返。杭州西湖美丽的风景让游客们流连忘返。难能可贵，难能可贵，难能可贵。一个六岁的孩子有这样的文学成就，真是难能可贵。恼羞成怒，恼羞成怒，恼羞成怒。小王恼羞成怒，上前打了他一巴掌。气急败坏，气急败坏，气急败坏。李华气急败坏地说：谁看到我拿他东西了？岂有此理，岂有此理，岂有此理。为了一点点的利益，让我们大家都跟着受累，真是太岂有此理了。热泪盈眶，热泪盈眶，热泪盈眶。他的演讲使我们感动得热泪盈眶。